还有，一颗一颗。不要太影响我们球员了。罗东对长水，今天晚上打到天亮，都看不见。两队都可以。来，源自2下19上。斜对面的哈，比赛都结束了，这边裁判是昨天的，PK 是另讲，还在。那一场PK打多少？12分。想去天宫打12分，我们想破洞。罗东下半空打11分。刚好也有这边。再下来还有一场啊。好。怎么样？太累了。又不是说会影响天气，天气又很热。老将，王棒突帅。老将撑住啊，老将。你知道吗？孙尚存还在学，然后这个也还在学。哎，好，out。就这个，他也还在学。他们有一个导管兵回来，还有一个大六，还有一个大七。我操，老将的价值，不要吵，老将的价值。对，没错。高明烈哦，老将，老将，完了，那老将已经很废了。哎。炸！耶！王棒突帅。老爹 OT 只能再老了，老爹 OT 这怎么睡也是最后一局啊！这个不能再老了，这个已经不能再老了。完了。哇！那个三垒好强哦！要救护了，麦克医院啊！空中抓小。说得好，说得好。哎！哇，这球好哇！